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我们将讨论一个隐藏在地下的巨大能量——地热能。你知道吗？地球表面下蕴藏着大量的热能，能够为我们提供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清洁能源。地热能不仅是一种环保的能源，还能在未来解决全球能源短缺问题。那么，地热能到底是什么？我们又是如何利用这种神秘的能量的呢？今天我们一起来揭开地热能的秘密。一、什么是地热能？首先，我们要弄明白什么是地热能。地热能，简单来说，就是来源于地球内部的热量。地球的中心是一个巨大的热源，温度高达几千摄氏度。这个热量来自地球形成时的残留热量和放射性物质衰变过程中产生的热量。我们可以通过钻井等方式，将地下深处的高温流体或岩石中的热量提取出来，用来发电、供暖等。有些地区，比如冰岛、新西兰和日本等地，地壳比较薄，热量更容易渗透到地表。这些地方就是地热能的富矿。二、地热能的形成与分布。一、地热的来源。地热能主要来自地球内部三大来源。地球形成时的残留热量，当地球刚形成时，内部温度极高，随着时间的推移，这部分热量慢慢向外散发，形成了地热。放射性物质衰变，地球内部有大量的放射性元素，比如铀、土等，它们不断发生衰变并释放出热量。地幔和地核的对流，地球内部的热量通过对流传导到地表，尤其是在地质活动活跃的区域，比如火山和温泉附近。二、全球地热能分布。地热资源主要分布在板块交界处，如火山带、断层和温泉区。全球最著名的地热区包括冰岛、美国的黄石公园、新西兰的罗托鲁阿和菲律宾的吕宋岛等。这些地区的地壳较为活跃，地下热量更容易上升到地表，为地热能的开发提供了天然条件。三、地热能的利用方式。地热能的利用方式多种多样，主要分为以下几类。一、发电。地热发电是地热能最常见的利用方式之一。在地热发电站中，地下的高温蒸汽或热水被引导到地面，推动涡轮机发电。地热发电的优势在于，它是一种可持续的清洁能源，不受天气变化的影响，能够24小时不间断供电。地热发电的三种主要方式：干蒸汽发电，直接利用从地下抽取的高温蒸汽推动涡轮机；闪蒸发电，抽取高温地下水，使其迅速降压闪蒸成蒸汽，进而推动涡轮机发电；双循环发电，低温地热能无法直接用于发电时，利用地热热水加热另一种低沸点的液体，使其蒸发产生蒸汽，推动涡轮机发电。二、供暖和供冷。地热能不仅可以用来发电，还可以直接用于供暖和供冷。在寒冷地区，地热能为建筑物供暖提供了一种高效且环保的方式。例如，冰岛几乎所有的建筑物都依赖地热能供暖。同样，地热能也可以用于的热泵系统，通过地下的恒温为建筑物提供冬暖夏凉的舒适环境。三、温泉和疗养。自古以来，人们就利用地热温泉进行休闲和疗养。地热温泉不仅可以提供舒适的浸泡体验，还被认为对身体健康有益，特别是在治疗皮肤病和关节炎等方面有一定的疗效。四、农业和工业应用。在一些地区，地热能也被用于农业和工业领域。例如，地热能可以为温室提供热量，使农作物能够在寒冷季节继续生长。在工业中，地热能可以用于干燥农产品、供热或为制造过程提供能量。四、地热能的优缺点。和其他能源一样，地热能也有其优点和挑战。我们来看看地热能的主要优势和面临的困难。一、优点：可持续性。地热能是一种可再生能源，只要地球存在，地热能就会源源不断的提供。低碳排放。地热发电过程中产生的二氧化碳排放量极低，是一种非常环保的能源形式。稳定性。与太阳能和风能不同，地热能不受天气和季节变化的影响，能够提供稳定的能源供应。
地域优势，在地热资源丰富的地区，地热能可以成为主要的能源来源，减少对化石燃料的依赖。2. 挑战，高成本。地热能的开发需要大量的初期投资，特别是钻井和建设地热发电站的成本较高。地域限制，虽然地球内部蕴含着丰富的地热能，但只有部分地区具备开发条件，其他地区的利用可能受到地质条件的限制。环境影响，尽管地热能是清洁能源，但如果处理不当，地热开发可能会引发地面下沉、地震等地质问题。5. 地热能的未来，随着全球能源需求的增长和对环保的关注，地热能的未来发展前景非常广阔。科学家和工程师正在研究新的技术，以降低地热能的开发成本，扩大地热能的利用范围。1. 提高效率，通过改进钻井技术和热能提取技术，未来的地热发电站将能够以更低的成本提取更多的能量。新材料的应用也能提高涡轮机和管道的耐热性，使其在更极端的条件下工作。2. 增强地热系统 X。 传统的地热能开发依赖于自然存在的地下热水，但增强地热系统 X 通过人工手段在地下制造裂隙，从而提取更多的地热能。这项技术将有助于在更多地区开发地热能。3. 深层地热能，科学家们还在探索如何开发地球更深层的地热资源。地球深处的热量远比浅层地热更丰富，如果能够有效提取深层地热能，人类的能源危机将得到进一步缓解。地热能是一种充满潜力的清洁能源，不仅能够为我们提供电力，还能帮助我们减少碳排放，保护地球环境。随着技术的进步，地热能将会在未来的能源结构中占据越来越重要的地位。感谢大家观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对地热能的利用有任何问题或见解，欢迎在评论区分享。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记得点赞、分享，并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